我那时候在这一道菜叫什么呢？三葵酱油甜虾饭。五分钟，计时开始。好，来，我们先放一点油，不要多，因为毕竟我们今天要用的是这个生食跟熟食的组合哦，油太多的话不好。哦，生食跟熟食的组合。好，什么意思？先煮蛋。因为是生食跟熟食的组合，所以油太多，油少一点，对，先炒饭。哦。哎呦。所以真的不是冻饭，是有炒饭的。有水准，他这样炒这个饭有水准哎。我怎么说？怎么看出来？因为一般我们这个台式啊，或者中式的炒饭一样，它那个蛋是另外炒，这样比较可以扒在这个饭上。对对，它是比较用扒的，就这样。所以它这个叫做蛋扒饭，哎。蛋扒饭。蛋扒的饭。现在切的是什么啊 ？Cream cheese。Cream cheese。Cream cheese。哦。好特别啊！詹姆士之前不是有很流行什么月光米，然后都很贵啊。嗯，月光米真的有比较好吗？其实我们讲讲品种，可是现在台湾这个米的改良已经非常非常好。台湾的种米的技术其实很好了。其实严格说起来，现在价格又不用那么贵。如果说你要买一份的月光米的话，你可能在台湾你可以买到两袋，可是那个不是月光米。哇，而且我们常常哦，在台湾哦，很多人会讲四分钟。会讲说我在减肥，我不吃淀粉，尤其是不吃白饭。对，可是其实不对，不对，蛋白质减肥法。不是，饭是属于碳水化合物。对哦，人类需要三个营养素，一个是碳水化合物，一个是蛋白质，一个是脂肪。是，如果你没有蛋白质的话，你的大脑跟你的心脏还有你的眼睛不会好。对，没有碳水化合物的话，是不是我很想吃饭，我就看不太到吗？眼睛会衰弱，你没有发现吗？啊，这是我减肥的下场吗？真的哦。放一点奶油进来，放点奶油，增加它的香气。而且就炒这么一小碗哦。对，因为成本高。不是成本高，是我们大概比例上要抓好。还有三分钟。其实我快好了，好好看。我只是炒个方子。而且呢，现在看到那个蛋的结构，我们把 cream cheese 放进来，就这样放进来了。就直接。它待会 cream cheese 在吃的时候，因为饭的热量会让它融进到里面去。哦，这样子。对。有这种事哦，那你的甜虾还没搞它？甜虾不用搞，甜虾要生的，甜虾直接生的吃，直接生的跟它拌在一起。好特别，很有水准的吃法。这个其实在日本现在开始非常流行，像这种新的东西。加什么芝麻吗？国骂，白什么？国骂，这个国骂。国骂。哦，一定要吃到，高级高级，我跟你讲。这个做法太高级了哦，怎么？因为它那个阿玛艾比的成本就已经很高了哦，对。然后它再加上那个 cheese cream cheese， 有没有？那 cream cheese 希腊人最喜欢吃这种 cream cheese， 说什么？因为高级，所以我们只能做一碗。对，就因为希腊人吃太多这种 cream cheese， 所以现在希腊倒了，你知道吗？是这样子。我们放点 wasabi 进来，这是这个三葵酱，这是 wasabi 跟这昆布酱。一分钟倒数，自己在家都可以做。好特别，因为他在炒的时候也没有加任何东西，他就靠。其实我们上次都有赢呢，只是最后没吃到而已。我跟你讲，它酱油太就像淋进来了，哦，一定要昆布酱油，一定要，一定要昆布酱油，简直是淋上去又亮晶晶的那点。然后这边有一点的这个高级柴鱼片。